阿肥和邻居阿卡吵起来了，谁知道咋回事？说来话长，阿肥隔壁最近新来一位邻居阿卡，刚搬来时，阿卡着急地敲着阿肥的家门，原来是阿卡家没盐了，找阿肥借点。阿肥二话不说给了1包盐。又过2天，阿卡找阿肥借点大米，阿肥毫不犹豫给了2大碗米。这天阿卡还找阿肥借了几个晾衣架，阿肥准备洗衣服时，发现没洗衣粉了。他记得前2天还借给阿卡1大袋子洗衣服，于是他来找阿卡借点，谁知阿卡说洗衣粉，我不记得有借过你的洗衣粉啊。阿肥心里明白了阿卡的为人，不管阿卡借什么，阿肥都不再借了。当听到邻居议论他和阿卡的事时，他也不辩解，依然过着心宽体盘的日子。而阿卡听到议论，反而觉得很过意不去，于是阿卡主动找阿肥承认错误，阿肥也很爽快地原谅了他，希望他好借好还。